用值是做二位小数乘以二位整数，并解决日常生活中的问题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哈，人美国小外围的超外围一圈是0.76公里，小明走了12圈，请问一共走了多少公里？按照提议的列式，我们可以知道。好，我们先把式子列出来，一圈0.76，走了12圈，全部是12圈，是不是就乘以12？好，所以0.76乘以12，其实就相当于什么？76个0.01，76个0.01去乘以12，也就是76乘以12个0.01。好，我们列成值式计算法如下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哦。好，第一个重要的观念，这是76个0.01去乘以12。好，第二个，先计算76乘以12，再计算完单位是0.01。首先我们来看，来76个0.01，我们写在上面是0.76，我们乘以12，那我们一样分成两步骤，第一层二六。来二六十二，来二七十四，14+1152，写在这边。接着第二层六，一乘以六是六，一乘以七是七，一乘以零可以不用写。好，然后好，接着我们把它列成只是来做计算哈，然后0.76去乘以12，计算的方法，来我们计算的方法，我们都是跟整数乘整数是一样的，所以二六十二。2+14进1变成15，来1乘6等于6，1乘7等于7，来最后记得我们要做乘法的加总做法和二位数乘以二位数、二位整数乘以二位整数的方法是一样的，所以是二5+6等于11，好进一1+1 2+7 9，所以答案来在这边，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最后小数点。要记得要点上，因为单位是0.01，小数点要加入正确的位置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第二题，一瓶饮料为1.28公升，老师买了15瓶，共有多少公升？按照提议的列式，我们可以知道1.28去乘以15，那1.28乘以15。一瓶是1.28公升，买的15瓶当然是乘以十五嘛。好，列成值式的计算如下：1.28乘以十五，好，来5840，来是40进4，所以第一层算出来是640。接着第二层821128，所以在做小数的乘法计算的时候，计算法和整数的乘法相同。不过，你还是要注意位置的对齐，一定要注意位数的对齐哦。好，最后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结束之后，我们一样要做乘法的加总，我们要做底下的加总，0+4+82，写2进1，1+6等于7，7+2等于9，然后1+1等于1。好，也就是一零加一等于一，所以是1920。要记得小数点，因为单位是0.01，所以跟着最后也要点上。好，单位是0.01，你要在正确的位置上加上小数点才行。好，接着例题二，一包爆米花是0.75公斤，如果今天买了12包，请问总重量是多少公斤？好，按照题目，我们可以知道解法是0.75去乘以12。好，列成值式，就像这样计算：0.75乘以12，二乘以五等于十。啊，2+74+1等于15，1乘以5等于5，1乘以7等于7，然后剩下就写上来0，5+5等于10，来1，1+1 2，2+7是9。好，计算法和二位整数乘以二位整数相同。哦，单位是0.01，记得要点上小数点。好，要请记得，单位是0.01，小数点要点上。计算法都跟整数乘整数是一样的。小数点后末位是2个0，可以删除。哈，这后面2个0是可以删掉的。
好，所以第一个可以利用位置表进行二位少数乘以二位整数的乘法。第二个，做小数乘法计算时候，计算法和整数的乘法相同。在计算结束后，要记得在正确的位置上加上小数点。积的小数末位如果是零，就可以删去了。好，我们这个部分我们就说到这边。好，大家下课休息。